大家好，今天是5月15号星期三啊。那么我们今天呢要讲的是我们的一个新的中文投资网的新的一个业务，就是投资者关系业务。那么我最近呢也买进了，大家可以看图一哈，最近也买进了 CIIX 的股票啊，这是我向美国证监会提交的买进股票的一个证书哈。那么为什么我要买自己公司的股票？我想再次声明一下，并不是说我建议大家买我们公司的股票，而是跟大家说一下我自己对于盈利的一个看法。就是真正的一个公司呢，如果要赚钱啊，很多人问我为什么 CIX 最近股价一直低迷呢？如果说你们那么会选股的话，那么为什么 CIX 跌呢？这我个人觉得哈，是散户朋友很容易想到的一个问题，其实是一个难点，就是说股价的上涨与下跌，它在短期之内是由于供需关系，但中长期一定是赚钱。那么为什么我要买进 CIX 这个股票呢？因为我看到了我们这个很多公司啊，他们对于投资者关系的一个需求呢是非常非常大的，所以请大家可以关注我们的股票，但是我不建议你去买我们公司的股票，因为我今天只是谈观点。我们的题目叫赚钱才是硬道理，只有你赚到钱了啊，公司赚到钱了，股价自然而然会上升啊。那么第二张图呢，我想跟大家讲的呢，就是我们新的在过去半年当中的广告客户哈，我们持有它10万的限售股啊。什么叫广告客户？就是说我们拿到了报酬，同时我们为大家呢告诉大家有这个公司的存在，告诉它的基本面哈。那么可见呢，这个公司呢从它3月1号以来呢，股价呢已经上涨了100%，而且今天呢就是周三的时候呢也将公布业绩啊。那么在周五的每周华尔街节目，我们还会请到 Steven 刘来跟大家分析一下他们公司的季报以及他们公司转板的情况。那么从股价的走势来看，周二收盘继续出现上升，终于奔四了哈。我们以前Intel 的话可以说奔三奔四哈，那么终于奔四了。那么我们认为这个股价呢可能还会有继续上涨的空间，请投资朋友继续可以关注我们这个长线的一个广告客户啊，代号是 STVS。 那么下面呢我要谈一下我们最近刚刚获得的一个，大家可以看到为什么我买股票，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公司拿到的合约呢，广告客户合约越来越多。那么我们今天的一个新的客户呢是中国稀缺电影票房概念股。那么这个股价呢最近也出现了一个急速的一个上涨，但是我个人觉得呢这个股价呢还是会有继续上涨的空间。大家可以看到在前面的就是1月份的时候，这个股价曾经从这个点位出现了600%的上涨啊。那么短期呢我认为这个股价呢可能会到这个 level 啊，这个 level。 那么所以请大家呢投资朋友呢可以继续关注。那么非常非常欣喜的，在我们的就是说中文投资网的推动下呢，这个股价呢有了非常好的一个进步。那么也在一定程度上，其实这个公司我们跟了差不多有1年之多。那么为什么我们在低位而不是在高位接手这家公司的公关业务呢？我想很大的原因呢就是我们做了很多的研究。那么希望了解这个公司和我们以后的广告客户，那么欢迎大家呢看这个短片，注册成为我们的免费的会员，我们会你会收到电子的邮件，同时呢也欢迎大家拨打1800-958-8561，或者大家直接上网 ChineseFM.com。 好，希望大家有个愉快的周三，那么明天再见，谢谢。想要了解最新资讯，请注册免费会员，输入网址3w.chinesefm.com， 进入首页后点击注册，再选择免费会员，准确填写您的电子邮件信箱、密码、姓名、电话或手机号码等个人资料，以确保您能及时收到账户信息，然后勾选我已阅读且同意中文投资网服务条款之约定及限制。如果勾选我知道并同意 ChineseFM.com， 可以不定时地发给我活动通知或其他电子邮件，可以获得巨鲸华尔街早报、午报和晚报。